在写什么？情书啊。最好啦，这个年代都有人在手写情书的啦。哇，还好吗？要不要休息一下？我们等下吃个饭。因为时间很多吗？你觉得画图跟拍照一样是马上就可以好的吗？车展期不是还有2个月吗？你可以不要烦我。心情不好。跑去哪里了？好想你哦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用那首歌送给好久不见的姐妹。两手放开之后，在那边不要动哦，千万不可以张开眼睛哦。好。